你不大过年的，你不在家对着干了吗？我现在都不去死，我昨天带工人来了，他把我对炕了，炕他们生意把我放了。还好长大一胖，转公园。你他妈，你拿着刀子，你拿着刀子胡说的了，他妈谁都不让进去。我没钱买口罩。知道了。我没钱买口罩，他昨天把我拉着去。昨天把我拉着上去了，我这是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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我